钩子，嘿，你家冰箱门上的这个小东西，你知道它是干嘛用的吗？告诉你，90%的人都忽略了它的真实用途，它绝对不是随便设计的。核心要点，这个看似不起眼的小机关，其实是个保护装置。它的主要功能是巧妙地限制冰箱门的开启角度，防止你在拿取食物时门猛地撞到旁边的墙壁、橱柜或其他电器，避免损伤冰箱门和周围家具。更重要的是，它还能确保冰箱门每次都能精准地回到原位，帮助门封条更好地贴合，维持冰箱内部的低温环境。这样不仅能省电，还能让你的食物保鲜更久。别再让它默默无闻了。CTA， 赶紧检查一下你家冰箱门，找到这个小机关，了解它为你带来的好处吧。学到就是赚到，记得点赞关注。